来的机器，我们通过跟脑电波的这个结合，仿真一个跟自己完全一模一样的机器人，可以替代自己在那个外面去操作。女生可能希望自己永远都活在25岁，可以把它设定在自己的25岁的这个形象，然后由它去帮自己完成各种社会生活，自己就只要在家里待着就可以。周希，中科院云聪科技创始人、CEO、首席科学家。所以伟大科学家是什么呢？就是他能够改变这个行业，比如说像牛顿啊、爱因斯坦啊，他做出来的一些贡献的话，让这个领域的整个这个发展发生颠覆性影响。我们大概算是科学家里面的工匠，就是我们通过在这个一个领域里面的一个比较细的一个研究，把他的这个局部的这个研究水平又往上提升了一截。我们还在读小学的时候，当时的这个报道里面就是说那个日本啊有好多这个机器人的小狗啊或者小的机器人啊，当时的说法是可能再过个10年我们就可以在大街上看见机器人。我就很希望将来的世界就是看见满街都是机器人啊，它可以帮我们做各种事儿，我就感慨说可能就这个发展速度估计这辈子可能我们都不一定能见得到。后来那个朋友就说啊，他说你既然觉得这个东西很好，你又是做这个行业，你干嘛不自己做呢？我想想好像也很有道理。所以说我就在想，我们是不是有可能自己把这块的事儿做好，然后后来真的就这么做了。云聪科技核心的研究领域是从人脸识别开始。对人来说，人是怎么去识别人的？我们是凭感觉的，就是我们说哎，你看得很像，就是眉眼之中隐隐有这种感觉的，对吧？但是计算机是靠测量的。假如说现在两个人他非常像，比如双胞胎，他的两个就是姐妹之间，他如果两个人的瞳孔之间的瞳距相差1毫米的话，对人眼来说那就是完全一样了，对吧？但是对机器来说那是测量误差，不是很容易就测出来了吗？人脸识别呢，云聪重点是把它用在金融和安防这两个大的领域。在银行我们就有46种不同的解决方案。我比如说我举例来讲哈，我们在中国农业银行来做的时候，首先就是帮它的这个 VTM 机做这个改造。那么现在采用我们人脸识别技术之后的话，极大的帮农行省了它这个后台的人力，其次的话也让我们用户在前台的这个体验更好，等待时间变得更短了。在广东有100个高校里面，它有这个刷脸购物机，它是无人值守的，在学生过去它会自动欢迎，知道你是谁，给你开门。因为我们大学生可能在高校里面，我们出去锻炼打球等等，你可能没带钱包，甚至手机都不带。即使是这样子呢，它通过自动识别张三李四同学，然后呢就可以自动的购买饮料，你什么都不需要，然后呢它自动跟你的建行的卡关联。当然其他还有一系列的娱乐应用，它让大学生觉得这个东西又有用又有趣。也就是说不同的银行它的方案是不一样的啊。当然最后这些方案各行它会互相借鉴，从而形成在这个整个行业的一个智能化水平的提升。我理想中的人工智能它应该是跟人融为一体的，人工智能应该是可以去叫做提升人的潜能，让我们的这个生活啊更轻松更方便。比如说这个 AlphaGo 跟李世石下这个围棋啊，这个 AlphaGo 做得很好，这就是黑匣子。但是呢 AlphaGo 本身让人惊叹的这个同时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它不会复盘。我们经常讲围棋是以棋会友嘛，但我们可以看到每一局那个李世石输了以后其实他很郁闷的。如果是任何两个人类棋手，比如说他跟柯洁下完之后，我们不管输赢我们一定会复盘，就是我们来切磋一下刚才为什么要这样走。但 AlphaGo 不会，他无法告诉李世石他为什么要这样走，这样我觉得是不够的。我们永远需要的是去互相提高，就最终是人工智能跟人的关系，最后大家互相是亦师亦友的关系，对吧？你能够帮我解决很多问题，但是你也能教我很多东西，然后从此我能够做到很多我做不到的事情，这是我想要的状态。